小红师傅不讲武德，上来就呛了一包咖啡粉。看来今天的这张地毯含咖量很高啊，很不错，有看头。不要问为什么这里有个把手，因为这地毯是挂壁式的。至于如何将地毯洗得更干净，小红师傅可能没有话语权，但是论如何将地毯变得更脏，小红师傅绝对有一套。此情此景，牛哥想吟诗一首：扫把刮西尘飞扬。下一句你们来。不行了，看得我鼻炎都犯了，虽然隔着屏幕，还是忍不住打喷嚏。当然，扫下来的咖啡也不能丢，牛哥这么宠粉，肯定要送给1楼的。初步涂匀后，再对地毯进行殴打，叫你不关注我，叫你不点赞，叫你嫌我话多，叫你不送小花花。换个面继续殴打。不得不说，小红师傅的节目效果真的好到爆炸。我服了。接上水管，现在正式开始清洗。冲水有2大功效，冲去地毯表层泥垢的同时，还能充分浸湿地毯，让地毯看起来鲜嫩多汁。然后再用小刮板对地毯进行干搓。干搓结束了，第1茶的咖啡也做好了。不是牛哥不让你们喝，这个太浓了，根本咽不下去。给地毯撒上小红师傅调配好了的多种样的洗涤剂，待到洗涤剂发挥作用后，再用手刷进行搓洗。这种深入到根部的享受，不是毯毛还真的很难想象。牛哥多么希望躺在地上的是我，而不是这张破地毯。加水稀释一下，方便接下来的刮洗。这种成色的就很好。牛哥对着屏幕发誓，第2茶的最好喝。不信你问2楼。全部打包给2楼后，将地毯卷起来，不用很规整，差不多就得了。然后站上去踩上2脚，挤压出浓缩毯汁。虽然好喝，但也不能多喝，这种特别拉嗓子。再次给地毯淋上洗涤剂，稍微多来一点点，因为这一轮是给快乐鸡准备的，给少了磨不动。还得是小红的快乐鸡啊，磨完之后竟然跟没磨没啥区别。不过话又说回来了，一下磨干净了，后面我们还看看。刚刚没喝上的注意了，新鲜带奶盖的咖啡出炉了，这次我就不偏心了，想喝的评论区按需分配吧。不得不说，这把水枪的威力是真的大，差点把把手都冲没了。师傅边冲边打节拍，清洗工作很欢乐的就结束了。冲洗完成后，再用吸水器给地毯从头到脚的吸过一遍。虽然是淘的2手的，不过效果还是非常明显的。好了，吸完之后给地毯翻个身，现在开始清洗地毯的背面。为了防止快乐鸡罢工，先用水枪给地毯冲过一遍。这上面的泥垢有一部分是地毯本身自带的，更多的是因为正面的清洗被冲过来的。不过不管是怎么来的，都是好喝的。机器丝滑了，证明咖啡也出的差不多了。还没喝上的，可要抓紧了。
受限于国际洗毯公约，背面不能多洗，磨一次冲2次，这样就差不多了。将地毯翻过来，继续清洗正面。这红色的地毯确实能装，明明看着已经干净了不少，结果还能搓出这么多。这把水枪虽然噪音有点大，不过效果也很差，差就差点吧，多冲2下也是一样的。从磨出的奶盖来看，这张地毯应该是洗得差不多了。照理说刮一下就可以拿去甩干了，不过小红师傅可是出了名的细心，于是决定再磨一遍。好了，这样就差不多了。再用清水多刮几下，就可以拿去脱水了。最后来看下地毯清洗前后的对比。